缴获了几门榴弹炮。于营长当时就问我说：“团长啊，这是啥呀？这是炮吗？这怎么像大烟囱似的？上边还有洋马子。”就在老李跟战士们搁着交流感情之际，这时最新战况传来，炮火已经开始延伸了。命令前沿部队别让敌人喘过气来，给我冲上去占领敌人的阵地！随着我方部队对楚云飞的89师发起了新一轮的猛烈冲锋，很快他们刚占领的赵庄阵地又被老李给夺了回来。负责看守阵地的国军团长仓皇来报，他们一个团的士兵损失了一大半，团部指挥所也挨了一发炮弹，几个参谋当场阵亡。原本这名团长还以为楚云飞会追究他丢失阵地的责任，但哪料楚云飞却一改往日严肃的态度，并没有将其给送往军法处。这次丢失阵地的责任不在你，你去医院好好养伤吧。有时间我会去看你。谢师座不杀之恩。此时的楚云飞心里很清楚，这次的失败主要还是他自己的原因造成的，而且这名团长面对我方的猛烈攻势，也并没有选择临阵脱逃。师座，我不明白你为什么不追究他丢失阵地的责任。道